开始来关心闪电台风的暴风圈，在今天早上10点钟接触台湾陆地了。华东地区跟恒春半岛下午的风雨会更为明显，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发生的机会。预估台东跟恒春半岛24小时累积雨量可能会达到450毫米。接下来台风会往台湾海峡的方向移动，它的威力会逐渐减弱，暴风圈也会开始变小。但是到了明天下半天，还会有东北风要接力报道，东北部地区还是会持续下雨。海浪一波波打上岸，激起超过1米高的浪，受到台风影响，花莲沿岸涌浪惊人，原本停靠在港内的船只都得离港。而盐寮渔港也出现同样的大浪，但是还是有旅客冒险游玩。想要来捡石头的，捡玉石的，但不怕风浪大。还好吧，我们没有很靠近。气象局一再呼吁，非必要不要前往海边，因为周五是闪电台风最接近台湾的时刻，尤其下半天开始，风雨会最明显。在今天的下午之后，整个屏东跟整个台东地区跟屏东地区风力上来讲会逐渐的增强。那晚上的时候呢，在南部的地区，在高雄跟台南的风力呢也会逐渐的增加。华东地区还有恒春半岛，周五下午到晚间风雨会最明显，可能达到局部豪雨等级。台东及恒春半岛24小时累积雨量预估会来到450毫米，东北部也会有降雨几率，预计雨势会一直持续到周六清晨。接下来尽管台风远离，但东北风接力，东北部周六下午仍有大雨发生几率。这回闪电台风侵袭，成为今年首度针对本岛发布路警的台风。气象专家也说，11月台风侵袭台湾相当罕见。菲律宾跟李宋岛附近其实因为伴随整个反声音的大环境，所以那边的一个低压扰动的一个现象会比较活跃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10月份台风生成的比较多。那这样的状况其实还是有可能会持续到11月乃至于12月。因为有冷空气南下，11月台风不容易侵袭台湾，记录上只有3次。今年闪电是第4个侵袭的11月台风。专家预估未来10天内仍有热扰动发展成为台风的机会，会不会再侵袭台湾，还得持续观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